我是那个就是柜台帮你们 check in 的哈。好，那因为我今天先独敲一首，叫做那个《欢乐舞曲》。那其实这个木琴呢，它可以用合奏的方式。好，那刚刚主持人也有讲，它早期原本是用传达讯息的一种工具，那只是后面慢慢演变成一个单独的乐器，会在我们的主灵祭或是感恩祭出现这样子。好，我就先带来这首《欢乐舞曲》来献给大家，谢谢。这件事情我绝对没有乱敲给你们听。他在那个国中的时候有学这项传统乐器，所以我是有练过的。那这些古调都是以前老人家流传下来的古调。那跟大家说明一下，我们以前老人家他们不会作词也不会编曲，所以想高兴怎么唱就怎么唱。所以待会敲的曲调呢，都是以前老人家流传下来的古调，那它也刚好接近这四个音阶。那你们会发现，这是女生跟男生都可以敲的。大家有没有察觉到男生跟女生的敲法不同？刚刚第一堂弟弟妹妹敲的，有没有发现不一样的地方？没有吗？好了，一个是踩跪姿的方式，女孩子在，男生就是直接就地盘坐，所以就这么简单而已。好，那接下来呢？我再请另外一位我们活动组的。来跟我合敲，每天必敲的一首，也叫做狩猎曲。那刚刚跟 B 团弟弟妹妹敲的版本是不同的哈，我们就先热烈掌声欢迎他。今天晚上十二点，不是了。好，那待会敲完呢，我就要赶回去结账了哈。所以，我只是来这边帮主持人拖延一些时间的这样子。好，那这首狩猎曲也跟大家各位说一下，狩猎曲呢，它的节奏跟旋律其实就是在描述我们以前猎人去高山打猎的一个过程。好，所以它有轻，有重。有快有慢，就好像猎人去打因为我们高山的猎物非常的难打，好，所以要非常的谨慎才可以猎得到猎物，然后狩猎归来这样子。好，那大家也发挥自己的想象力，跟着这个节奏好跟旋律，想象自己是个猎人好吗？好，因为等一下就看不到我了哈，然后就要回去了这样。好，那谢谢。
爽不起。好好听。